是过大渡桥第一个啊、那个第一间庙啊、是天河宫和主祀西秦王爷。天哪、啊，这是一个好汉坡，那个难上来的。继续往大渡去啊！不要诱惑我啊！我到了，因为是刚过，才刚到大渡、啊。天哪、啊，这天气会死人的耶！好了，请容许我偷吃布一下，我们到大渡的时候都脚受不了了，所以只好骑脚踏车了。不行啊！偷吃布一下啊，脚受不了了。走喽！最后一天了、啊，有点难过，不过还好啦。走了，我们要继续往大甲进发。今天在从紫云园这边开始走，回程呢，我们会先到大甲，再去我们朝兴宫这边。好啊，那因为公司今天在那边在发结缘品哦，所以才会提早走。现在是刚好有一个空档，哦，才有办法继续走。有了有了，谢谢，谢谢，谢谢。好，朝兴宫往朝兴宫的路上哈、哦，就是沿途哈、哦，也是很多信徒会给是结缘品这样的哈。哦提供这些香客们吃，哦，啊，老话一句啊，哈、哦，拜托各位啊，吃多少拿多少，拜托拜托，真的不要浪费，也不要拿太多，不要一次拿太多，留给后面一些徒步的、啊，真的，吃多少拿多少才是重点啊。今天也是大热天哦，今天是第八天。第八天了，哦不，哎、欸，今天算第八天还是第九天？今天算第八天。走到都忘记了，第八天。今天还是。对，走到都呛了，第几天都忘了。一个渡桥啊，不要你，喝啉。感谢辛苦的医疗团。我们真的要感谢这些辛苦的医疗团，好，谢谢。我们到朝兴宫啊。辛苦了，辛苦了。谢谢啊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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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真的。第八天晚上的沐浴车停在朝兴宫这边啊。对啊，今天真的跟昨天一样热啊。热爆啦！这里来啊，貂皮蛇茅屋。很烫哦，刚起来要小心。啊，如果不够再来。谢谢。等一下不够啊。然后，这边居然有貂皮蛇啦，厉害啦，厉害！太厉害啦，太厉害，真厉害！谢谢。
的最酷上面那样。谢谢。这边，我们吃惠这样的鸡蛋糕，环岛馒头，看你好多次了。环岛馒头。终于又遇到你了。他每年都会来。谢谢。谢谢。环岛馒头真的是必吃，必须吃环岛馒头，我每年都要吃它一次。我们来到清水慈云宫啊，因为小弟哈去城的时候没办法参加啊，小弟是从彰化接上去的，现在回城后啊，把我们去城去到然后辛苦了。我们慈云宫也有准备膳食啊，真的就当前面。真的很辛苦这些职工妈妈们，真的。环岛馒头。好，下一次吧。好，小心。好，现在环岛馒头，我们不止大哥大姐他们在做，还有很多职工跟着一起做，好吃。吃了会想一年啊，真的吃了会再想一年。好吃的环岛馒头，先谢谢环岛馒头啊，明年见啊，真的。往甲南出发 ，Go。与其大肆铺张的哦，我反正觉得这个它甘心，真的比较有那个味道。满满的诱惑啊！是回大甲前最后一个脚踏车站哦。不要！我们到湄安宫了，倒数了呢，剩没几站呢，到了。厉害，真正厉害！你搁救我一条，哈哈哈！我大哥真正厉害，明仔载。啊，我们甲南北真宫的路，要去这边的路啊，很小很小一条。啊，各位千万小心啊，旁边就是水沟啦，不要掉下去。痛了。甲南，啊，北真宫。这是我们甲南北真宫。快结束了，就是剩后面剩两间左右。继续了。北天宫上来，就接回来这里啊。妈祖井，韩吉星啊。哎，等你看到伊吼。配向我们三边那边，直接跟那个旅社。的咖啡。谢谢。很厉害。真的谢谢他们，这个也好喝。上桥啦！到桥了，
前面就是大甲溪桥了。过的大甲溪桥啊，真的很快耶，八天就这样过去了，八天，快到了。但大甲溪桥其实也很长，快到了，大甲溪到啊，走下桥啊，这边从这边啊到。大甲镇南宫大概还要再半个小时，不过中间还有一个那个三清总道院啊，对，所以加起来可能接近一个小时了。加油加油，快到了，那里就是最后一间了。哦不，倒数第二间，最后一间是大甲镇南宫这边三清总道院。三清总道院啊，很高、哦。啊，我们三清总道院这边有一个，就大尊啊，先点上去啊，是啊，那边啊，那是。是啊，三清总道院这个，那它是点边座，平安点边座，好吃啊，走上来哦，那对吃的这个啊，值得。快到了，谢谢谢谢。算到了，我算到了，厉害的东西，保安工，雇员工。
总算到啦，一折喜一折忧啊，啊，还蛮开心的，可惜今晚就这样结束了。过来，终于到啦。平安平安，对对对，平安平安，对，总算到了最后一张啊。休息一下，大家一定要吃，必吃哦，那个康家阿嬷的温饺，嗯，休息一下，再出发，准备要回去了，我们要回哦，嗯。绕进进香小弟就到这一集了哈，啊，各位明天记得啊，钱包记得带出来啊，这东西要钱啊，啊，走了，拜拜。题外话哈，我们骑另骑啊，不进香骑啊，好啊，如果要换进香骑的那个骑杆布啊，可以来这一间，啊，它就在正南宫的后门后方这里啊。OK， 那就走了。